欢迎收听雪碧讲故事，很高兴在这里陪伴您。本期为您分享的故事是：轴承异响暴露设计缺陷，中国工人20分钟解决德国专家半年的难题。一次偶然的维修引发全球生产线参数修正，月薪暴涨至4000欧的背后，是技术直觉与体制信任的碰撞。车间里的机床哐当响了一声，那声音不对，跟旁边几台老机器的动静不一样。我放下手里的活，走过去听了几秒，感觉像是轴承那边有矿亮，转起来带着点刮擦声。那台机器是2号生产线上的，德国人干活仔细，但机器有毛病，他们未必听得出来，尤其这种高频低噪的异响，得靠经验判断。我跟工头打了个手势，说这机器有点不对劲。工头是个50来岁的德国胖子，姓穆勒。他瞅了我一眼，意思是你一个打零工的中国人懂什么？我没多解释，直接蹲下去把机器侧面的防护盖拆了。里面确实松了一颗螺丝，轴承做的垫片磨损的厉害，再不换整个轴都得废。我兜里正好有把螺丝刀，紧了紧那颗松的，又从旁边废料箱里找了片差不多的垫片换上，前后不到20分钟。干完活我该干嘛干嘛，继续打包零件。那台机器重新转起来，声音明显顺了。穆勒过来听了一耳朵，也没说啥，点点头算是谢了。我在这个工厂干了快2个星期，每天8小时，1小时9块5欧元，税后到手7块8。干完这周活我就准备走人了，下个月签证到期，得回国。我压根没把修机器这事放心上。在老家我修了10几年机床，什么毛病没见过，那点小毛病搁我们厂里学徒工都能处理。可3天后事情不对了。周4那天早上，我照常进车间，发现2号生产线那台机器旁边围了7、8个人，都穿蓝色工装，有几个胸前别着工程师的牌子。穆勒站在旁边跟其中一个秃顶男人说着什么，那人时不时拿手敲敲机器外壳，又低头看仪表盘上的数据。我走过去准备干活，秃顶男人看见我了，冲穆勒问了一句，穆勒转头看我，招手让我过去。我过去站那儿，秃顶男人用英语问我是不是中国人，我说是。他又问我那天是不是动过这台机器，我说是，紧了颗螺丝，换了个垫片。他盯着我看了一会儿，那眼神跟看稀奇物件似的。然后他说，这机器这2天运转数据一直不对劲，输出效率比之前高了12%，噪音降低了7个分贝。他们排查了3天，没搞明白原因，后来调监控才发现有人动过。我说我就换了个垫片，紧了颗螺丝，没别的。秃顶男人是这工厂的技术总监，叫海因里希。他让我把那天的操作再演示一遍。我又把防护盖打开，指着轴承座说，这里松了，垫片磨损严重，不换掉的话过不了几天轴就废了。海因里希旁边几个人凑过来看，有人拿手摸了摸那个垫片，然后几个人开始用德语叽里咕噜说话，语速很快，我听不太懂，但听到几个词，说什么中国的土办法不可思议。从那天开始，事态就不受控制了。周5早上我进车间，发现那台机器旁边至少站了20个人，有的拿本子记，有的拿手机拍，还有2个人架了台摄像机对着机器拍。穆勒跑过来跟我说，海因里希把这件事报上去了，集团总部那边今天要派人过来。我说我就是打了个零工，后天就回国了，至于这么大阵仗吗？穆勒摊摊手说，你不知道，这台机器是去年刚采购的新型号，比利时产的，全集团10几条线都用的同款，但从半年前开始陆续出问题，轴承频繁报废，换一个成本2000多欧，最头疼的是找不到原因，厂家派了3批工程师来都没解决。我站在那儿听着，后背有点发麻。
过了一会儿，海因里希过来了，带着一个戴眼镜的瘦高男人，介绍说是总部来的高级工程师。瘦高男人问我能不能把那天换下来的垫片找出来，我说丢废料箱了，不知道还在不在。穆勒赶紧让人去翻，运气不错，那块垫片还在，沾了油污，躺在一堆废铁里。瘦高男人接过垫片看了看，又拿游标卡尺量了量，然后跟海因里希说了句什么，海因里希脸色变了。我凑过去看了一眼，垫片厚度比标准薄了 0.3 毫米，就是这 0.3 毫米导致轴承在高速运转时产生微震动，日积月累就把轴给磨废了。瘦高男人转过身看我，问我怎么发现的。我说听声儿听出来的，机器转起来声音不对，有点发闷，带着刮擦声，这种声就是轴承做松了或者垫片薄了。干了20年机床的一耳朵就能听出来。他问我干了多少年，我说从16岁进厂当学徒，干了20年整。他又问我哪里学的，我说山东老家，县机械厂，后来厂子倒了我就出来了，跑过广东浙江，去年出来的德国。他点点头，没再问。然后他跟海因里希说了句话，海因里希脸色更难看了，转身走了，脚步很重。后来我才知道，瘦高男人说的那句话是厂家提供的技术参数有问题，垫片厚度数据标错了。当天下午事情彻底闹大了，厂区里来了3辆黑色轿车，下来7、8个人，个个都穿西装，看着不像车间的人。他们直接去了会议室，穆勒也被叫去了。我站在车间里继续干活，机器轰隆隆响着，旁边有几个德国工人凑过来问我问题，语速太快我听不大懂，但眼神里都透着好奇和佩服。有个年轻小伙给我递了根烟，我接了，他用蹩脚英语说你厉害，那些专家来了半年没解决的问题，你20分钟搞定了。我说凑巧碰上了。小伙笑了笑没说话。我蹲在车间外面抽完那根烟，心里琢磨这事儿怎么收场。我就一打零工的，合同下周到期，工资结了就走人。可看今天这架势，事情好像没那么简单了。海因里希从会议室出来的时候，脸拉得老长，路过我跟前停了一下，跟我说明天上午9点总部的人要跟你聊一聊，你留一下。我说我明天下午的火车去柏林，后天飞国内。他说票能退吗？我说能是能。他说退了，公司报销，你多留2天。我想了想说行吧。当天晚上回住的地方，我合租的室友老陈问我今天厂里是不是出啥事了，来了那么多车。老陈也是中国人，在这边餐馆洗碗，比我早来半年。我大概说了说修机器的事，老陈听完一拍大腿说你傻啊，这机会你不好好抓着。我跟老陈说我就是一打零工的，抓啥抓，签证都快到期了。老陈说你修机器那手活搁这儿就是宝，德国人机器出了问题找不着原因，你一耳朵听出来了，你觉得人家能轻易放你走？我说那又能咋样，签证到期就得走，我又不是技术移民。老陈撇撇嘴没再劝，进屋炒菜去了。厨房里油烟呛人，锅铲刮着铁锅吱嘎响。第2天早上我到厂里，穆勒直接把我领到3楼会议室，里面坐了好几个人，海因里希、瘦高男人，还有一个头发花白的老头子，看着像更大的领导。桌子上摆着一沓文件，还有那台机器拆下来的轴承和垫片。会议开了1个多小时，其实主要是他们在说，我在听。核心意思是他们查清楚了，那款机床从设计阶段就有技术参数错误，厂家提供的图纸标注的垫片厚度不对，导致全球范围内30多条生产线都在用错的配件，轴承提前报废的问题已经持续了大半年，损失不小。他们之前怀疑过很多原因，唯独没想过
图指标错了，因为信任原厂，压根没往那方面想。我换个垫片，这是等于把问题根源给挖出来了。现在厂家那边已经承认了错误，同意承担全部损失，并免费更换配件。头发花白的老头子跟我握手，说他叫迈尔，是集团分管生产的副总裁。他问我想不想留下来，集团可以帮我办工作签证，工资开4000欧一个月，税前外加住房补贴。他说这话的时候，海因里希在旁边点了下头，表情有点不自在，估计这决定不是他做的。我说我得考虑一下，签证的事不是小事，家里还有老婆孩子。迈尔说可以理解，你慢慢考虑，留个联系方式给我。我回了车间继续干活，穆勒见我回来了，走过来拍了拍我肩膀，说了一句话，德语干得漂亮的意思。我没接话，低头打包零件，一个箱子20公斤，今天干了30箱。下班的时候，车间里的工人都跟我打招呼，有几个平时不怎么说话的也冲我点了点头，气氛跟之前不一样了。我提着饭盒往外走，夕阳打在厂房的铁皮顶上，晃得眼睛疼。走到厂门口，电话响了，是我媳妇打来的，问我啥时候回去，女儿下个月要交补习班的钱，3600。我说月底回，钱的事我想办法。挂了电话，站那儿愣了一会儿，口袋里还剩100多欧现金，加上银行卡里的存款，折人民币大概2万多点。媳妇在电话里没多问，就是说了句家里没事你放心。其实我知道有事，我妈上个月住院花了8000多，媳妇没跟我说，是老陈跟我唠嗑时提了一嘴。4000欧一个月，税后大概3000出头，合人民币2万4。我在老家修机床的时候，一个月6800，还是算上加班费。后来厂子倒了，到处跑，工资涨到过9000，但开销也大，剩不下多少。出国打零工，这一年攒了大概6万块，看着不少，但家里老人看病，孩子上学花销也快，回去用不了多久就见底。晚上回到住处，老陈问我去开会啥情况，我说他们想留我，开4000欧。老陈眼睛瞪圆了，说你还不赶紧答应。我说签证的事没那么简单，得走程序，再说我媳妇愿不愿意过来还两说。老陈说，我跟你讲，你回去一个月挣几千块图啥？孩子上学要钱，老人看病要钱，你在这儿干3年，攒够首付回去，不比啥都强。我说你道理都对，可我妈身体不好，我媳妇一个人扛着不是个事。老陈没再吱声，转头炒他的菜去了。我躺在床上盯着天花板，隔壁不知道哪家在放音乐，声音开得很大，隔音差，鼓点一下一下砸在墙上。手机屏幕亮了，媳妇发了条消息，说女儿期中考试数学考了年级第3，让我别太省，该吃吃该喝喝。我回了个好字，把手机扣在枕头底下，翻了个身没睡着。第3天是周日，厂里休息。我本来想出去转转，结果上午9点门被敲响了，开门一看是穆勒，带着那个年轻小伙，手里拎着2瓶啤酒和1袋香肠。穆勒说今天天气好，去河边坐坐。我没拒绝，换了鞋跟他们走了。坐在河边长椅上，穆勒喝了一口啤酒，拿德语说了句什么，小伙翻译给我听，说穆勒问你到底咋想的，海因里希找过他好几次，让他劝你留下。我说家里有老人孩子，不是钱的事。穆勒又说了几句，小伙翻译说你们中国的男人是不是都这样，走到哪儿都惦记家里，德国男人不会，他们走到哪儿都是自己先舒服。我笑了一下没接话。河面上飘着几只鸭子，水挺清，看得见底下的石头。穆勒沉默了会儿，从兜里掏出一个信封递给我，说这是海因里希让我转交的，算是那天的奖金。我没接，他说拿着吧，公司财务走账的，
正规收入不多就500欧。我接过来捏了捏，信封挺薄，里面就一张纸。回去拆开看，里面加了500欧现金，还有一张纸条，上面用英语写了一段话，大意是如果你愿意留下来，他们可以先把合同发给我看，随时签字，随时生效。另外，他们可以帮我安排德语课程，住房也可以先垫付押金。我把纸条和钱收好，坐在床上发了会儿呆。窗外天已经黑了，隔壁的音乐声又响起来，这回放的是那种很慢的曲子，听不出什么调。手机震了一下，我拿起来看，是海因里希发来的邮件，附件里是一份工作合同，德文和英文对照的，工资写的是4200欧，比那天说的多了200，住房补贴每月300，合同期2年，可以续签。我没回邮件，把手机搁旁边，出去跟老陈一块吃饭。老陈炖了锅排骨，放了土豆、胡萝卜，香味从厨房飘出来，闻着跟家里做的差不多。我盛了晚饭坐下，老陈问我是不是合同发过来了，我说你怎么知道？老陈说你手机响了好几回，我不小心瞥了一眼屏幕。他说你要是实在拿不定主意，就跟你媳妇好好商量商量，你媳妇是个明事理的人。我扒了几口饭没说话。后来那个电话打了快1个小时，媳妇在电话里听我说完，沉默了好一阵。然后她说你心里咋想的就咋办，家里我能撑住，妈那边我多跑几趟，你别操心。我说我放不下你们。她说你要是为了家里放弃这个机会，以后后悔了更难受，我跟闺女在这边好好的，你踏实干事就行。挂了电话，我站在走廊里，旁边水管滴答滴答漏着水。老陈已经吃完了，在厨房洗碗，水声哗哗响。我走进屋里，拿起手机，给海因里希回了封邮件，就一句话，我留下来，什么时候签合同？隔天周一我去厂里上班，海因里希把合同打印好了，一式2份，德文、中文各1份。他说中文版是他们连夜找人翻译的，怕我看不明白。我翻了一遍，没什么问题，签字按手印。海因里希收走1份，跟我说下周去办手续，工作签证的事集团有专门的人帮着处理。我走出办公室的时候，穆勒在外头等着，递给我一杯咖啡，说欢迎你加入。我接过咖啡喝了一口，有点苦，没加糖。车间里的机器还在转，嗡嗡的动静混在一起，但那台修过的机器声音格外顺，跟旁边几台比起来，听着就是舒服。后来我跟媳妇商量把她跟孩子接过来的事，她说等她先把妈那边安顿好，明年再说。我每个月往家里打钱，固定的12000，剩下的存着。女儿偶尔跟我视频，说我给你寄了包辣条，你收到了吗？我说收到了，舍不得吃。她在视频那头笑，她笑起来跟她妈一个样。厂里那些技术专家后来见了我都客客气气的，有几个人还专门来车间找我聊天，问中国机床维修的事。我跟他们说，你们德国机器好是好，但太信图纸了，机器是活的，得用耳朵听，用手摸，纸上那些数字只能参考。他们听完不吱声，拿笔在本子上记。那台修过的机器到现在一直转得挺好，后来换配件的时候全照着我换的那个规格来的。厂家那边改了图纸，给全球所有客户发了更正函。海因里希有回在食堂碰见我，闲聊时说我那天的随手一修让集团省了至少10几万欧。我说那奖金是不是该再补点？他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，说你去问财务。日子就这么过下来了，说实话没什么惊天动地的，每天8小时，听着机器声吃饭睡觉，周末有时候跟老陈出去转转。一想的那天，我压根没想到后来这么多事，就觉得机器不对劲，顺手弄了一下。那手活我干了20年，闭着眼都能干。
德国人精细是精细，可有些东西不是精细能解决的，得靠年头攒出来的那点感觉。昨天女儿打电话说她英语考了满分，问我德语学得咋样了，我说还在学，就会几句。她在电话那头说：“爸爸加油，回来教我。”我挂了电话，站在车间门口抽了根烟。天气转凉了，风从厂房那边吹过来，带着机油味和铁锈味。机器声从里头传出来，轰隆轰隆的，听着跟心跳似的，一下一下。有些人总以为本事是学来的，其实不是，本事是日子熬出来的。你在一行待得够久，熬得够苦，手上那点功夫就成了命里带的东西，想扔都扔不掉。